轰动全港，她获亚军却遭冠军闺蜜抢富豪未婚夫，默默退出娱乐圈。提到这位港姐，很多人可能对她根本没有印象，但在香港小姐选举史上一定是最轰动的。1997年选完港姐以后，港姐亚军李明慧在香港小姐选举期间被曝与乌有正热恋。说起乌有正，可能很多人不熟悉，但很多人一定看过他公司旗下的品牌。乌有正所在家族的西海化工集团就是海马床垫品牌方，也就是 TVB 大姐大汪明荃一直代言的海马床垫。不仅如此，提起他追过的女人袁咏仪，大家可能更知道他非等兼之贝拉。确实，在香港乌有正被媒体称为有名的选美佳丽杀手。1990年，袁咏仪获得香港小姐冠军，乌有正立刻展开追求，不过那个时候袁咏仪名花有主，乌有正未能得逞。接住1996年，乌有正又出击追求台北小姐，两个人甚至已经到了订婚阶段，不过最后还是无疾而终。据乌有正自己坦言，香港和台北习俗不同，很难磨合。到了1997年，乌有正又再次主动出击。这次他首先向李明慧下手，很快就跟李明慧陷入热恋，甚至再次到了谈婚论嫁的阶段。大家都心知肚明地等待助理明慧结束选美后与无线电视台解约，嫁给乌有正。然而等到李明慧选举结束后，一颗待嫁的心正一心扑向豪门，做豪门少奶奶。这个时候乌有正突然悔婚，把目光转投获得冠军的翁家穗身上。在选举期间，这位冠军港姐跟李明慧可是出了名的姐妹淘啊。所以1997年这届港姐是最喜剧化的，冠军和亚军居然上演夺夫大战，最终李明慧败下阵来。当时媒体上铺天盖地是关于李明慧如何伤心欲绝的报道，经历这件事后，李明慧也默默退出娱乐圈。可以说，李明慧是历届港姐中最悲剧的一位，她不仅失去了富豪未婚夫，在情感上受到重重打击，而且她的演艺事业也在这件事中作为陪葬。小编那时候看到新闻的时候，就觉得乌有正简直就是绝世渣男啊。不过后来据说乌有正一次性转入李明慧银行账号120万元，以 TVB 当时月薪10000元来算，乌有正相当于一次性支付了10年的薪水给李明慧。感情事业双失意的李明慧居然莫名其妙地做了百万富婆，也算是塞翁失马焉知非福卡。当时乌有正悔婚事件在香港引起轰动，虽然说那时候的网际网路没有现在这么发达，不过已经足够八卦群众发出乌有正的黑料了。最劲爆的黑料是，其实乌有正本来就结过婚，还在香港摆过喜宴，这是这段感情最后不知道怎么回事就无疾而终了。最奇葩的是，
前妻居然还在自己公司身居要职，担任财务总监，年薪百万，所以说乌有正的心也是 really 宽，把经济大权交给前妻，然后自己又再悔婚再结婚，嫁给酱子的蓝银，真的不知道翁家穗的人生能幸福咩？自从翁家慧嫁给乌有正后，小编记得唯一露过脸的就是作为海马床垫的品牌代言人拍过一支广告，然后基本就退出娱乐圈，相夫教子了，婚后和乌有正生了一个孩子。不过小编更奇怪的是，作为豪门媳妇居然也没怎么在娱乐新闻小到八卦中露过脸呢。李念嫁给一个伪富豪老公，还经常微博圈里炫富呢，为什么没有翁家穗的新闻呢？小编尝试搜索了一下，新闻确实很少，最近一次露脸还是2014年出席亚洲电影节。But 样貌身材严重走样，胳膊手臂粗得跟猪蹄似的，而且已经成为没腰星人，还硬要靠条皮带苦苦挤出一条曲线来，也是 Reno 心酸有没有？当年的选港姐期间，这腹肌这身材也是没失败了。当年和佘诗曼同届选港姐的时候，作为香港小姐冠军，翁家穗确实是最明谋善赖的。据说当时她已经成为 TVB 高层要力捧的对象，因为要气质有气质，要颜值有颜值，而且还是毕业于英属哥伦比亚大学，高学历美女啊。单单是这个人设就能让翁家穗在 TVB 的发展扶摇直上啦。不过无论怎么样，人家还是选择去当豪门少奶奶啦。婚后作为少奶奶的翁家穗其实也不想做住隐形富豪少奶奶，时不时的就通过海马品牌的一些品牌活动露个脸。跟李冰冰比起来，感觉翁家穗丑爆了，连脸型都变了样，估计脸上大打了不少针呐。连 TVB 大姐大跟品牌主吴有正和翁家穗合影的时候，都是一脸不屑。不过说真的，跟这些真正的富豪少奶奶相比，翁家穗这位富豪少奶奶真的好单薄啊。看起来跟个路人甲没什么区别啊。连在这群富豪少奶奶里面也没露个脸，翁家穗真的不是嫁了一个假富豪吗？忍不住再多放几张养养眼。2015年，时隔15年，41岁的翁家穗再诞下一个儿子，隔了15年也是醉了，这个场景有点熟悉哦。貌似梁洛是为了嫁入豪门生了三个儿子，而吴佩慈也为纪晓波生了三个儿子，还没嫁入豪门。So, 生孩子这个事吧，简直就是豪门媳妇的必修课啊。翁家穗隔了15年再生孩子，因为一个事情让很多港民大大八卦是不是婚姻亮了红灯哟。退出娱乐圈后，李明慧成为了一名税务会计师，志向是成为全港最大会计师行之合伙人。能够重新振作，怀住雄心壮志，成为一名专业人士，远离娱乐圈的是是非非。
李明慧把自己最悲催的、最短暂的港姐人生活成一个勇敢生活的励志姐姐。小编令佩服啊。人生哪里都是挫折，所以哪里跌倒哪里爬起来呗。大家说是不是？